持续发酵，特斯拉已提交车辆原始数据，事件为何一波三折？消费维权，车企消费者如何妥善面对纠纷？焦点话题，电动智能汽车相关数据归属如何厘清？各位好，欢迎来到由中国邮政储蓄银行独家冠名播出的央视财经评论。今天晚上呢，我们要跟踪一个热点事件，这就是在上海车展上特斯拉车主的维权事件。在从昨天晚上到今天晚上这个时间点呢，有很多的一些最新的进展。比如说在昨天深夜的时候呢，特斯拉是发布了一个公告，表示会全面配合相关部门的这个调查，并且提供事发半小时之前的这个车辆的原始数据。那在今天也就几个小时之前呢，这个数据提交的动作应该算是已经完成了，但是提交完成的这个数据，这个事件就算是告一段落、水落石出了吗？为什么这样的数据特斯拉是迟迟的不愿意公开呢？我们今天晚上邀请到两位和我们共同来分析，一位是北京悦诚律师事务所的律师岳神山先生，还有央视财经评论员刘哥。好，我们现在呢还是先通过第一个小时来了解一下这个事件到目前为止提交数据的这个过程是怎样的。特斯拉表示，在驾驶员最后一次踩下制动踏板时，数据显示车辆时速为 118.5 千米，在驾驶员踩下制动踏板后的 2.7 秒内，最大制动主缸压力仅为 45.98， 之后驾驶员加大踩下制动踏板的幅度，制动主缸压力达到了 92.78， 紧接着前撞预警及自动紧急制动功能启动，最大制动主缸压力达到了 140.78，并发挥了作用，减轻了碰撞的幅度。 ABS 作用之后的 1.8 秒系统记录了碰撞的发生，驾驶员踩下制动踏板后车速持续降低，发生碰撞前车速降低至 48.5 千米每小时。综上所述，车辆以较高速度行驶，驾驶员开始踩下制动踏板时力度较轻，之后自动紧急制动功能启动并发挥了作用，提升了制动力并减轻了碰撞的冲击力，制动系统均正常介入工作，并降低了车速。我们先要说明一下，刚才我们看到的这个特斯拉所谓的提交的这个数据呢，按照这个河南的特斯拉的这个店的一个相关人员解释，是分为两部分，一个是刚才大家看到那个 Excel 表当中的一系列的专业的数据，另外一部分我们刚才听到的文字的部分呢，是特斯拉自己表达的对这些数据的一些解读。那当中还有一个细节，我们先请教一下岳律师啊，因为昨天晚上，昨天是相关的部门要求的是无条件的提供事发前半小时完整的行车数据，而特斯拉深夜发表的这个声明呢，说是我们是提供这个事发前半小时车辆的原始数据，这有一个小小的区别。那从目前你看到这个公布的内容来看，是否是原始的？又是否是完整的？这个数据拿到手里边，它说明了什么？就我们说来看的话呢，其实我对技术不是很懂啊，但是一般来讲的话呢，如果说是强调完整的话，那可能会涉及到很多数据，那可能这个车辆的所有的这种反应，甚至说跟这个刹车可能有其他没有那么密切联系的反应，可能都在里边，这可能是一叫完整的。但是我们说原始的意思呢，可能就是说是没有经过修改的一个数据。那一般来讲，我们说在像案件的这种审理啊，或者说是在调查一个案件事实的时候，我们需要的确实是一个原始数据。但至于说是不是完整呢，要根据案件的情况来看，说我是不是需要到那块数据。如果不需要的话，说句实话，确实它不提供也没有关系。但是您从法律的角度来看的话，目前特斯拉的提交这个数据和那部分的文字解释，是不是已经满足了或者是达到了之前我们官方提出的这个要求？这个确实还不太好说是在哪里呢，就是他提供的现在我们看到的是一个表格，那这个表格是不是在原始的这个载体内直接导出来的，还是说又经过了编辑的，那这个现在来讲我们目前掌握的情况现在还不清楚，所以说不好直接来做一个判断。那如果啊，只是如果我们现在拿到的是特斯拉自己说的原始的数据，没有经过篡改的，是不是能够佐证他后面说明的那部分文字的内容，也就简而言之说我们的刹车没有失灵？
还是要强调一下这个前提啊，就是如果就是我们现在看到的数据都是原始的、未经删改的、未经修改的一个数据的话呢，那我们看到一些关键数据，的确是可以说明，这个车在出事故之前呢是刹车是起了作用的啊，因为这里面有几个关键的数据，一个呢是在最后一次制动的时候呢，车速是118.5。千米每小时啊，那么这个车速在后来在自动的时候呢，制动最后撞上的时候呢是48.5千米，那么这个过程里面呢其实是有两次制动，第一次呢是人为的，就是踩动了制动踏板的2.7秒以后呢，他给了一个数据呢，就是说制动主缸压力啊，这什么意思呢？就是它这个制动刹车片的最后呢，它的这个传动呢是液压体系，液压内部的压力是45.98啊，那么这是一个压强，液体压强的一个单位，那么开始是45.98，最后呢达到了92.78，也就是说在踩踏板这个过程当中呢，那么液压传动缸里面的压力是在增加的，那么最后呢没刹住车，然后在接近碰撞目标的时候呢，最后呢自动紧急制动呢也启动了，启动以后最后呢ABS 也就是说防甩尾的这样的一个也启动了，那么最后呢导致最后碰上去的时候呢是40多公里了，就是从这个过程来看，就是目前提供的这个过程来看，这个刹车是被踩下去了，而且发挥作用了。好，我们今天呢也咨询了一些智能汽车和新能源汽车的一些方面的业内的人士和专家，也提到这个车辆减速呢也不光是这个我们传统想到的刹车盘和刹车片的接触产生摩擦产生的这个制动力，也有所谓的比如说开过特斯拉的时候有能量回收的这样一个通过电机的一些技术来实现减速的。但是目前岳律师，我们拿到这个数据以后，郑东新区市场监管局是要求这个特斯拉直接把这个数据给到消费者，那接下来这个调解这个纠纷该如何来协调，消费者就能解决自己的目前这个维权的问题了吗？其实接下来的话呢就是看说消费者对于这个数据是不是认可的，如果说认可的话，那可能说双方可能就会这个事情可能就告一段落，但如果说他认为不论是在真实性上面还是说在数据的这个准确性上面他可能要存疑问的话呢，那可能就需要说看是不是从原始载体出来的啊，这是一方面，另外一方面他可能对数据的这种解释或者说这个具体到技术层面到底是真正的发挥了作用还是没有那么发挥作用的话，可能还是需要再做进一步的这种鉴定。比如说他不认可当时这个速度是一所谓的接近120公里，会出现什么样的？对，但现在的问题就是说，如果说这些确实从原始载体出来的没有经过修改的时候呢，那除非说他能拿出一个相反的证据，比如说当地的这种正好有监控拍到了他的车速其实没有达到，测速的，对，那这个就可以证明说当时特斯拉提供的这个数据可能不准确或者说不真实，那这个时候才会进行其他的一些方面的，也就是说需要其他的证据。对，好，那既然这样的一个事件呢，可能因为很多这样的技术出现，对于监管部门、我们的执法部门、对于消费者来说都是一个全新的一个场景，那发生了以后这个事情为什么会不断的在发酵，到底在哪些地方我们不清楚呢？我们再来回顾一下整个事件的过程。消费者张女士在2019年购入一辆白色特斯拉 Model 3，今年2月，其父亲驾驶特斯拉时与其他车辆发生碰撞。张女士认为事故发生是特斯拉刹车失灵所导致，于是找到特斯拉协商，但没有结果。3月7号，郑州市郑东新区市场监管局接到张女士关于特斯拉汽车消费纠纷投诉件，投诉人反映购买的特斯拉汽车刹车失灵导致交通事故，与 4S 店多次交涉未果，要求市场监管局介入协调处理退车并合理赔偿损失事宜。之后市场监管局分别于3月9号、3月15号、3月24号三次组织调解，调解期间由于双方提交的证据无法证明汽车质量是否存在问题，需要检验检测和鉴定，由投诉人和被投诉人协商一致，共同委托具备相应条件的技术机构承担。调解结束后，双方向工作人员咨询第三方监测机构的相关事宜，当时这个工作人员呢也对我们这个双方明确表示，这个国内还有几家承担认证业务的公司，并且让双方进行自行了解，进行最后的一个裁定。在随后的调解中，投诉人张女士认为，被投诉人特斯拉公司有义务并要求特斯拉公司提供事故发生前半小时完整的行车数据，
被投诉人特斯拉公司同意将相关行车数据完整提供给投诉人，但提出三个前提条件：一是需签订协议约定数据用途；二是投诉人把车辆移到钣喷中心车间；三是共同委托第三方检测公司检测刹车系统是否存在质量问题。对此，投诉人张女士则要求被投诉人先提供数据，再讨论鉴定事宜。因双方分歧较大，经向上级部门请示后，4月21号，郑东新区市场监管局责令特斯拉汽车销售服务郑州有限公司无条件向张女士提供该车发生事故前半小时完整行车数据。所以，刘哥，你看，我们之前我们的郑东这个市场监督管理局呢是有介入调查的。调解三次的，为什么三次调解都没有成功，消费者还是不满意？最后呢，这个焦点其实聚焦在什么上呢？就是在数据提供是不是要设置一个先决条件的问题。因为觉得特斯拉在这一点上呢，它提供了要设置了三个条件。那么对于车主来说的话呢，他需要说你先无条件的给我。那么当时的市场监管部门的话呢，向上级请示了以后呢，上级给他们的答案是应该提供啊，那么也就是说在这个事情上，对，所以的话呢，特斯拉的话呢，在这个事情上的话呢，应该说没有去无条件的向这个相关的部门或者是用户的话呢提供这个数据，所以这一点呢，而且呢，在事情出了在现场这个车展现场出了这个事情以后，那么又用一种这个完全客户和很多受众不太接受的这样的一种方式啊来硬杠啊，那么这样的话呢，它导致了整个这种舆情的发酵。那么这他之所以有这样的一种情绪的话呢，我觉得呢，他也和在此前不久呢，其实在特斯拉在美国呢也有个类似的这样的一个群体的一个请愿书，最后呢，美国的监管部门呢最后给了一个答案是这事儿和这个车企是无关的，车企提供的数据来说的话不支持刹车失灵的这件事情，所以呢他们这个相关的这些高管的话呢，就说下来这事儿的话呢，我们不能妥协。但是，我们要强调的是，跨国公司一定要尊重当地的市场，尊重当地的法律，这是他们一定要记住的。可是我们这个当地的市场和当地的法律，就到岳律师这个角度上，我们可能很多人也觉得，你看我们之前说到的，第一，检测机构似乎这个检测的能力跟不上；第二，像包括我们刚才这些已经进行过三次调解的这个市场监督管理的部门，似乎也不知道这样的一个新的一个消费的产品和服务，它应该用一种什么样的办法来解决很多技术上我们刚才都不太理解的地方。这种状况很多不清楚，法律不明确的情况下该怎么办？对，其实在很多情况或者说法律规定不明确的时候，这个时候更需要的是双方能够互相来这种理解和尊重。那作为厂家来讲的话，我们说在这种，我们说现在的其实对他们的环境其实是蛮宽松的，尤其是新消费领域或者是新能源汽车等等这些市场里面还是蛮宽松的，因为我们有一些监管的话还在看需要在哪里需要加强，所以说不是那么的完善。那在这种情况下，其实它更应该是尊重消费者，而不应该是说用我们经常会看到的一些大企业经常会犯的毛病，就是我不怕事儿大，有些事情发生了，对于我个人来讲，我先保我个人，剩下的事儿咱走法院吧，去走司法吧。但是走法院走司法，说句实话是成本最高的一件事情，对企业来讲没有太大成本。而且对但是其实对企业品牌的形象的这种损害还是挺大，也很大。对，但是对于个体的对维权者来讲，他的成本就非常高。所以说，在这一点是态度是一个方面，另外还有一个方面的话呢，就是我们说人为设置了很多障碍。其实这个数据，不管是我们现在先不管它是归个人的，还是归用户的，还是归这个车企的，但是我们说在这个事情发生之后，当时瞬间的那些数据所能反映出的这些客观现实，这个数据的提供应该是车企的一个责任，也是知情权的一个范畴。我要知道当时到底发生了什么，因为这个是一个高科技产品，那么这个时候我就需要说你的这个技术是不是发生了作用，当时的软件是怎么来运行的，记录下了当时的一个实际情况是什么，这个的话它应该给提供的。好，那既然是要有这样一个面对一个很全新的产品消费的这种内容的话，那我们确实要不断的能跟进我们的监管和法律法规，哪怕不能马上跟上，那至少我们要有一个很大的进步，把它能够摘得清楚才行。那到底怎么说清楚呢？我们来听一下中汽协相关的一些人士的表态。中汽协秘书长助理兼技术部部长王耀在接受媒体采访时表示，安全永远是汽车产品的核心要素。从行业长期发展来看，应以数据分类分级为基础，数据生命周期为切入点，
构建适应行业发展、确保数据安全、满足政府有效监管的数据管理体系。未来建议针对智能网联汽车涉及的不同数据类型，修订补充不适应智能网联汽车发展所需的法规及标准，并通过采用多中心化数据治理模式，进一步完善智能网联汽车的数据监管体系。可能很多人呢，对于我们刚才这样一个专业人士的表态呢，我们也需要慢慢的去学习理解的一个过程。比方说，什么叫数据的分类分级，满足政府的有效监管和多中心化数据治理，我们能够稍微通俗的给大家解释一下吗？其实的话呢，就是最终说到呢，就是行车数据的使用权和归属权的问题啊。那么这个问题呢非常的重要，因为其实在这之前呢，我们对数据的都已经讨论了很多啊，数据的私密性、安全性啊，但是这些的话呢实际上跟人的生命安全的话不直接相关的。但行车不一样，行车的话呢是跟人的生命是直接相关的，然后他又再加了一个数据的拥有。那么之前呢，我们传统汽车是不存在这个问题的，但是现在电动汽车以及电动汽车所引带来的这样的一个智能驾驶，未来的这样的一种趋势，那么就让这件事情变得特别的重要。如果数据的归属权和使用权得不到清晰的界定，那么可能对于整个这个行业的发展来说，和对消费者权益的这种保护来说，就是一个重大的一个漏洞。所以呢，从现在开始，我觉得特斯拉这个事情呢，不仅仅是他自己的事情，也是整个行业的事情。所以这个事儿出了，不是一件坏事儿，它可能是更早的未雨绸缪，怎么样让我们在各方面的话把这些漏洞堵上。对，但是有一个考虑，我们今天也问了一些专业的人士啊，因为在智能汽车尤其是自动驾驶这个技术的领域上呢，它的数据的采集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企业的核心的资产，因为在一个数字经济的时代。但是岳律师，我们怎么又能够保护企业这种研发它的创新的这种方向，它的商业秘密，但是同时呢又能够满足我们刚才说到的这种政府的有效的监管，包括特斯拉自己也说我们要约定一个使用的范围，我们法律应该做什么？对，其实这个话刚才也提到，我们稍微因为技术永远是先行的，立法其实是滞后一点的。那这个时候其实就像说，在这种新场景、新应用和新技术上面，我们的立法应该是适当的要做一些及时的调整，来保护好这些新技术的正常的一个发展，同时的话也不能让它侵害到其他的这种公民的个人权益，尤其是生命。对，这是一方面，不能够说让用户用自己的生命去替你做一些试错的这种实验，这个是必须要保障的。第二的话呢，我们就说这个数据啊，其实来讲就刚才提到的分级分层，就是说它这个车辆的话会有很多数据，车辆的传感器数据、使用的这种数据和这种驾驶之后的你给我反馈的这些数据等等，就像说踩车踏板了，踏板是如何来反馈的，这些数据其实有很多。那有一些数据是涉及到了核心的技术层面，有一些数据只是记载了当时真实情况，但是这些数据对于车企来讲，他们为了要我们说未来我们都在布局着这种自动驾驶，他们这个数据对他们有至关重要的作用，我们一定要让他们利用好，不能够限制它，因为只要限制它的话，对于新技术的开发和发展说句实话是有影响的。这个时候要保护好，要给他们权利相关的这种使用，但是同时也要保护好说，如果说一旦出现了纠纷或者说有需要的时候，适当的这个数据要对公众进行披露，或者说适当的数据在一定的程度下会向有关部门来进行披露，从而来保障这种社会的这种公共安全。尤其是假设说我们说以后真的就都是自动驾驶的话，那我们的所有的数据都在车企这儿的话，那对于我们政府管理来讲可能就会存在着很大一种障碍，那可能需要进行适当的立法，有哪些数据可能还需要保管到政府这边好来进行管理。对，所以最后半分钟的时间，老师，能很多人这件事情今天一定不是最后水落石出的时候，但是这件事情到现在为止，你最简单的两句话能够告诉我们它给了我们怎样的反思和启示？它其实就是我们刚才讨论到的，就是在对于这样的一个新的一个汽车的一个发展的方式，当它现在进入到我们生活当中的话呢，我们如何在立法和各个其他方面对于它的这种运行规则能够把你界定的方式跟上来。好，谢谢两位的评论。这样的一个热点事件，我们总之呢总会获得一些什么，获得什么马上回来。
其实呢，大家都知道手机电脑都在采集我们的数据，但是通过这一次的特斯拉车主的维权事件，大家要有一个意识，那就是智能汽车也是一个非常重要的采集我们个人数据的移动的终端，对于企业来讲有很大的商业价值，而对于我们来讲意味着便利，但同时也意味着可能隐私，也意味着生命。所以技高一尺的时候，我们更希望法高一丈，因为任何的价值都不能用生命来换取。好，感谢您收看今天的节目，再见。